哎，该不会那只鸟死在路上了吧？过去看看好了。哦，还会动，原来是在晒太阳啊！来跟大家科普一下，为什么鸟会有这种晒太阳的行为呢？主要是在寒冷的天气，可以透过太阳来温暖自己，而且还可以减少热量的消耗。但除此之外，还有其他好处哦，像是在洗澡后快速晾干身体，将体内的物质转化为维生素 D，驱除羽毛上的寄生虫等等。所以如果有在路边看到这样的状况，不妨偷偷在旁边观察看看哦。